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安早，欢迎收看5月初9拜六的客家新新闻，我是陈彦祖。当日的早晨9点半，客家新新闻都会伫苗路巷带来了解有关武汉肺炎疫情的最新消息。今天呢，就是拜六的天公日，就是母亲节的第二日拜六礼拜，可能呢会有众多民众上外出去闹了。因正讲呢，疫情期间渐渐的有较烦恼，大家呢都做得较放心的出去的。不过呢，提醒乡亲朋友，就是讲26日台湾的天气都是热发发哦，各天呢单单都是多云多晴，有啲部分差唔多呢会来到32到35度，正经是冬天咯。不过呢，像是中南部的山区，还有像东半部地区，都会下注过后都有可能会落到一个雷阵雨，天气可能会较唔稳定，提醒大家要注意天气变化。给拜六礼拜大家出去闹了，唔知大家有想爱去哪喏？给从一个野球迷应该呢就是真欢喜的。现在呢，因中法之邦伫筹备时间，喺全世界对一个防疫都检疫情发生都检，全世界头一类快方民众去到现场看比赛国家。用好消息呢，其实呢也正见喺防疫方动态突破，因为喺伫全世界前2线呢，故种呢筹备时间呢，差唔多呢有200人件呢国内外媒体去到现场来报道。因这里看到呢，一个微博副总陈时中呢，今日做到一个人海球山，去到一个新北市的城中野球场，去同大家来质疑。佢就同大家讲，呢筹备时间呢，台湾係無確診呢，韓國呢將台灣呢咪已經係連登第26日係無新增加本土確診個案，有按呢好消息，其實大家都動聽，不過呢，佢親愛來監察嘅就係一個全國所有人民安排下來做好防疫。而三晚呢，就帶大家來看一下新聞報道，來關注一下籌備啲野球場現場氣氛。實在從舊幕起了咧，總之開放民眾入場，領小子種出搶價，4點人來拜了個還拜跳雨沙。一個阿爸沒搶價，突然3個來個，下後吃住空田上民宿，準備來見證歷史。他們3個小朋友今天有很興奮嗎？非常非常，在家昨天晚上就一直在吵啦，就是一直在說希望可以趕快來球場這樣子。其實你可以看到，在這個球場的這個位置上呢，有一些部分的座位貼上了富邦 Guardians 的貼紙，大概每隔2個位置就有一個貼紙。那坐下來的時候呢，你隔壁是沒有人的，可以保持大概1公尺以上的這個社交距離。每發錯，但做乜唔好前踩行來行去，總得是東西，前到 Q 米年尾，全球疫情安嚴重，總之開打，還開放疫情嘅人入場，按用前河嚟，其他慢慢嘅來。反正如果真的沒有東西吃，就先吃飽再進來，那以安全為目的。富邦 Angels 利用時間練習，東方魚要做得到 Q 米直接互通，挑戰到教練和合唱，每年為了係推翻風疫有好嘅局面。在主場當然有自己主場的球迷進來加油的話，對球員來講，他本身就腎上腺素就會往上升哦，對表現就多少都會有影響。這樣，我很多朋友在國外，他們可能都沒有球打，也有看到很多小聯盟球員，他們其實都還在自主練習而已。就是我們現在還有球可以打，我覺得應該要很感恩。博出 KD 確定冇做少年中湊好，強炸事件的推動招致 Q 衝嘅 Q 米未當分議，總之開放熱情嘅 Q 米入衝，在嗰邊做全 Q 體熱，受到國內外媒體嘅注意。每本風熱先正把認同要嚟新嘅開始。記者綜合報道。剛才啲新聞都看到看到呢，有動到球迷係真見動聽哦，認真先前呢，大家呢都係關啲屋卡來看電視來看一個野球比賽嘅氣氛，真見係多麼洶湧。籌備呢總算做嚟這個去到現場來看比賽嘅。唔過認真講，一個指揮中心還係希望呢，為針對所有嘅球場呢，為來做好防疫。嗰種呢啲人數也部分還係有限制嘅。也呢係前快封1300人去到現場看比賽，就球迷嚟講，按用人數係真見唔大。希望呢指揮中心這個平庸地位哦，嗰種呢一個指揮中心還係會看台灣疫情，韓國要向球場一部分防疫，咁有辦法落去配合到做到很好。假使呢有辦法做到很好，就有可能人數會差唔多嘅平庸，可能係到2300人、3000人一部分都係有機會哦。韓國呢從一下中法之邦喺平壤過後呢，一下有動到紅音，就開始啲門呢從嘅傳統啊，韓國從文化發通，呢用時間會來解除封鎖咯。
给筹备时间呢，指挥中心就同大家讲诶，就讲呢，假使呢有做好事态防疫措施，就系英文发通就做嚟继续来判呢。还讲呢，从夜到酒店啊、舞堂那样时装出的开始恢复营业咯。给针对安用部分，其实呢从新北市韩国向桃园、台中一路地方政府也都系反对嘅。咁讲呢啲筹备时间呢，指挥中心就要同大家来宣布讲哦。假使呢一条相关的业者要做好相关的防疫措施，要留一啲安全条件做好来，都做定呢每数到一条。从公共空间呢，韩国有幅度空间人数的限制哦，也系就贴片呢系提出来有事态的防疫措施，嘅也事态防疫措施系乜嘢呢？嘅条例呢就系喺指挥中心见同大家讲呢，为保持社交距离，从系讲一条幅度呢为保持1.5公尺，嘅方案呢就话有1公尺按用的社交距离，系讲呢从一条 VAR 等呢未话用梅花草，未话用一条병嘅老距离适当时一条足灯动作老距加开来。韩国呢，从一条天呢就系为确实做好一条经验的卫生防护哦，仲系呢全场都系带最咩？为量体温，韩国呢为来做小偷啊，为提供特殊的清洁设备，本民众来用。然后呢，第三呢就系用实名制来登记，但系去到全堂啊，韩国还系上系。管多秘密空间都方就要用实名制来登记，为了解讲有哪种人是去过哪条素材。然后呢，提示嘅就系讲消防安全嘅素材呢，都系老记做好来，所有嘅共强安全检查都有合格。假使呢要做到亚视控嘅防疫措施嘅幅度，从系全堂嘅消费人数就唔会这个数度限制嘅。嘅相关嘅并用条件就系讲，先前指挥中心有特别针对公布一个共强空间发通嘅相关指引哦，就系讲一个幅度系130人，另外呢有530人嘅按用。假使按用人数就希望呢，大家唔好再过去嘅系度嘅防疫。嘅一下呢就认真加规矩，疫情期间签嘅游客方呢，故说呢假使要做好加外公嘅相关4项防疫条件，经过县市政府评估过后，就做得开始来并用嘅。还有呢一下呢，大家嘅见讨论，认真讲一下台湾为到防疫，就攞边境封锁起来嘅，故说呢要动到外国人上来台湾来共胜利，也部分呢冇办法嚟，就算入到台湾。过后没有来接种隔离、接种检疫14日，也根本胜利就讲唔下去嘅。故说呢一下呢，大家呢咪见讨论讲，希望呢为开放关系的商户来台湾，为用监测来代替居家检疫，希望呢个开放地位可本大家成法做啲大家来恢复正常。其中一下呢有动作嘅县市政府咪已经开始来寄放来寄件嘅，到底呢夹条係樣嚟做，夾條想法係乜嘢呢？稍來就嚟看呢新聞報道。關於疫情及反覆，台北市政府規劃兩下應對疫情持續嘅英文發通，社區發通中心6年擴牆親自管理掉，下第2為公告開放嘅素材，還呼籲中央按嚴調做好邊境管制，鼓勵享受恢復民生經濟發通。社區的活動中心目前是有大部分的活動是取消跟停用，那老人據點的課程，還有親子館。還有我們很多民政局的相關的鄰里的活動，目前為止都是暫停。因應疫情而逐步加嚴，那現在也因應疫情而逐步解封。迎接母親節，2個禮拜2日台北市長照機構未照中央標準開放民眾去探視，禮拜2點鐘，因為全國5天9點內時開放。台北市表示未照中央規定，韓國台中市還係按嚴條來管。但是如果是室内又非常親密接觸的話，哈，那我們還是要以後再來檢討。謝謝。那中央的說法是說，如果地方準備好了再就好。那到底是怎樣？我們有點聽得不颯颯。所以說，對於這個酒店跟舞廳的部分，坦白講是一個有一點是燙手山芋了。我們還是希望說，中央做。也不必給我們公文，你就制定好什麼標準。台南市長王惠姐表示，酒店復工依關由中央定標準，地方來執行。現在疫情及反覆咧，雲林業對今年起始高節未未開放，6、8年分民眾傳統。那校園呢，從現在開始了哈，我們開放禮拜6、禮拜天全天候的開放。那1到5上課期間，我們還是嚴禁門禁了哈。本來經濟封卡嘅雲林業用復興基構，未會用慢慢開放嘅方式，更加少來招魂，用實名制分批分流來看親戚朋友。記者綜合報道。
亚利东道地方政府嘅一表相关嘅防疫措施未已经开始并用嘅，亚利政府3万未来做嘅就係啲纾困，還個有振興亞部分嘅。籌備年啲立法院嘅3套通過嘅亞利紓困嘅相關防疫紓困預算，也係增加係1500億元按用預算。啲經過立法院審議過後呢，也所有預算係1線錢都冇小提就來過關嘅。唔講呢，針對亞部分有眾多民眾動聽，唔講呢，國民黨亞方面啲審查過程當中係有意見哦，記者表示講呢，其清希望講，認真講亞敗疫情其實對各行各業都有造成動態嘅影響。故咗呢，其係希望呢，直接發現原本所有民眾，希望呢，大家呢都做得得到政府嘅照顧。其係提出講，亞呢政府呢，先主要呢係同大家講呢，假使呢，因啲勞保、投保係無多。係啲錢大嘅就係24000元以下，唔做增嚟來量一啲紓困金。佢國民黨呢希望呢留一啲紓困嘅門檻呢，留佢提到較高調嘅，佢希望講呢留一啲門檻提高到34800元以下民眾都量得到。唔講你針對一部分其實呢一啲民進黨係唔同意哦，建議咪講一啲錢呢係愛是啲貴事嘅所在，故種呢國民黨嘅提案也下呢係無通過，故種呢。就有人認為講，也係直接發現佢咩也條相關嘅建議，也條民進黨政府係唔會同嘅。嗰種係針對一部分南洋鴉片係有意見嘅。再來呢，看一下到底呢亞情疫情係對台灣嘅經濟造成有幾大嘅影響呢？就勞動部嘅估算，最近新型嘅統計數目是最多嘅亞禮拜公布嘅數目是，了無薪假企業已經超過嘅有1000件案度，係21年來最多嘅。如果你一下了無薪假一條調價呢，總共有幾多件呢？就勞動部嘅估算，總共有1047件，如果有19300人係一下呢係受到無薪假影響，先主要呢受到影響嘅民眾呢，還個有3樣，但係呢都係認真講，亞敗嘅防疫係同邊境管制起來嘅，跟民眾呢唔敢出去吃飯咯。故種呢從一條旅館業嘛，還個從餐飲業係受到前台嘅影響，有一度呢都係小企業，也條呢規模較無安泰，唔過呢未受到亞情嘅疫情影響，都強強會挨唔下去。然後呢還個有從交通業嘛、旅遊業，未係亞情疫情呈現受到影響，故種呢亞政府呢未開始未想辦法，我來重新啟動經濟，我來帶動富途一條業者重新起起來，嚟看一下政府到底係愛點樣來做嘅。禮拜2日，以前禮拜5，我去澎湖客輪，我坐民眾比平常日還要多一些咧。不過，還係做啲看到一台又一台客輪就停地工順。公務公司部台管理處表示講，疫情的影響正經動態。疫情的影響其實對這些船舶業者來講，其實是蠻大的一個影響。我們的統計大概少了將近90%的人數，哦，那在船班的部分少了將近75%快80%的船班。今日部台到澎湖嘅藍色公路，啲長命連續假期還有5日連續假期也期間，來2人顯明減少。就公務公司部台管理處統計，今年1日咧到5日咧，部台講出勤人數差唔多係6600人次，連去年同期以上都冇多。韓國天天關於疫情有卡翻呢，交通部沒有愛使41年的預算來帶動關於旅遊。頭一層的對象會係觀光產業人員整理財線團，用示範防疫旅遊的方式，嚟帶動遊覽車同飯店業重新發展的世界，沒有來減業觀光業。總共大概有將近40億元。好，除了原來擴大國旅的20億元，還有這一次我們從這個紓困到振興還有相關的項目一起來帶動，由我們的觀光業來就是點火，讓大家很安心的這個一方面做好防疫，又可以去旅遊。交通部表示講，在繼續無可證的情形下，雙鐵的梅花座天飛，韓國有限制機票一個措施為多多來解封。唔過在最尾韓國有兩地盤係會繼續來進行。然後關於旅遊補助方案的補助金額，韓國有補助時間，詳細內容需要問客廳。我們有可能會喺太熱內來推出，好帶動關於旅遊市場。記者平媒體新加陳興東綜合報道。
这个看到呢，也形成关于疫情期间渐渐的游客翻呢，古所各行各业未开始停通起来嘅。佢针对纾困也部分呢，其实也建议政府提出嚟控态纾困方案哦。主本同农业来批评讲，也系纾困之乱。我哋针对也部分，其实筹备一啲指挥官陈时中没有讲到，而未希望讲大家呢唔好讲佢系纾困之乱哦，佢希望讲大家牢记按照纾困之苦。嘅意思呢，就係講，現在有眾多民眾受到疫情嘅影響，嘅生活真見痛苦，都強強會捱唔下去嘅。一部分呢，其實呢，政府都有了解，當然呢，政府呢會留一啲嘗試嘅成長嘗試，做到較簡單嘅話，希望呢大家呢都做嚟同價嘅量嚟到。喺陳時中呢，佢還有講到，佢就講哦，今年呢政府呢係犯唔錯嘅。你唔希望呢永遠係現在安尼政府嘅措施就冇量度嘅，而呢係為這個同大家來提醒哦，講亞下呢嘅申請期限係到2年底，民眾呢亞下呢需要帶定身份證，還個有簽好切結書，其他提供所鴉片呢就都得來申請嘅，前兩年差唔多係3到5年，前晚呢係2禮拜，因為政府呢就會持價攞相關嘅紓困金，假使呢唔係客戶有受到疫情影響民眾，造成也數年。有減少民眾呢，唔做咗嚟量到4萬元呢按用嘅紓困金嘅，一部分呢咪想整件有受到影響民眾為記得去申請。嘅以上呢就同大家來整理近別新聞重點，請同志朋友都近別下晝2點嘅時間，繼續來收聽呢客家輕新聞來關心近別關於輕型嘅疫情發展。客家輕新聞，客家 Life， 本唔輕型嘅疫情之心。我係陳彥祖，我係邱麗婷。當日早晨對報紙條版來關心國內外有哪條重要消息。下晝2點要開記者會，隨時同樣路況來關心疫情嘅輕型發展。請收聽客家電視 YouTube、網站、Facebook 和 Telegram，隨時掌握客家輕新聞。